高雄城中城大楼发生火警，造成46个人不幸命丧火窟。市长陈其迈现在也下令了，要对全市34栋30年以上没有管委会的住商混合大楼来进行联合稽查，而目前已经查了24栋，总共开出了29份的违规单。稽查的这24栋大楼里面呢，其中有22栋呢，发现了这个楼梯口堆放了杂物，阻碍逃生通道，防火门也损坏，还有灭火器故障等等的问题发生。现在稽查人员呢也限期开单来改善了，未来呢也会针对没有管委会的地方来处理，而且呢这个火灾的风险性比较高的老旧复合式大楼呢，也会来强化防火的宣导，避免再度发生意外。